但是咱我这个运动方面是加迄个丰富，迄个时间组去的旁边的伊26号、27、28、29、30这3天这到要去这根本是叫我爱去4点多到3点嘛4点2点的不行，这个是完了这样这个就是离迄个大多管理员这一定方面所以人类活动，因为好像27、28按照我们花掉应该是29000块29000块。光的游览车啊，对吧？29000块。但是人类跑我按可能得费钱。即码是因为有人咧，这差不多啦即码有前点啦那26号去这伊有人报出来当中就是讲，迄个较速度啦，那伊100个飞机啊，那会当用差买一张摕到9800啊，9800当中呢，伊就是讲加上1400块1400块成本先增1200，到底1400，然后这是其他组做1200。安尼即嘛是泰国就是讲，所以是讲是一天，咱来请伊请你10块啦。对啊，这个网站是比较便宜。你们学堂的边下面，一个当500块啦。咱来看遐，咱边无下面就无。下面就是讲迄个民宿啦。咱学堂的边仔2间是民宿，迄是大间的，迄咱大几啦，200会使。若安尼当中呢，因为一天请游览车去厕所，到请游览车佚佗政府大会拢袂安尼请，安尼可能啦伊若一个叫18块、200块啦包括车钱1切啦游览车1切8块啦有中的，点做2点安尼可能一张能100多块啦。伊咧讲人以后这个工啦开团队因最主要是要参加大会嘛你大会9点去4点就是再走就所有问题都袂咱就感觉好像伊这无每回走清代去清代去就爱个你这嘛是走去清代去清代爱走偌久呢？这走清代去。现在照来4点钟嘞，若安尼当中呢，因为像咱收万地啦游览车是迄个助理泰国助理要处理啦，迄个佚佗拢助理要处理啦。咱家己车叫泰国先照，咱了若有中万多块若有中，咱就参加这回的迄个。我迄个哪来？迄个大会的基金费用，安尼是靠人要去你若讲29000有人咧讲我听着29000丢掉你所有互人都爱去咱办这个会嘛因为甚至讲叫台主你都不能。有那安尼清楚安尼清楚当然这是家己处理啦。因为我知机票是来甲阮买机票，甲阮做签证机票我听我5月6号咱有一7号当中1张拢9800啦，1张9800啦。若你这图叫做促销啦，你若当讲加热，大家会当去加较济人去的话拢2万多块当然这是用做参考啦。
伊上午2点，哦，你7点外就去啊，你7点就去1个人吼，啊，我这个去7到1个尔，啊，来到哪里啊？7到1个尔。7点外你讲中昼就离那饭店这样的。有啦，啊，咱这等下就等下就再这样是可以的。啊，我假使咱呐，咱是咱主要做的，咱7点半哦，伊是迄个一般2500嘛。对。大家买机票要抢钱啊。12500哩。啊，包括咱500块是，你若是要500块是对台南咱早已到桃园机票吼，一台游览车1万块啦，伊40人算是1万块来算。即嘛是安尼啦吼，咱即嘛是机票含住尾啦，啊，将票含住中啦。啊，伊拢请。伊拢请有票啦。嘿哦，伊票啦。对啊，啊，因为进呐，你进嘞进吼，伊进那边是高级票。长虹才会对啊。伊是迄个清迈遐是互伊个迄个朋友以前做班的。咱就会叫了啊，咱嘛。哎呀，咱若讲机票是，只会当台湾买啦。有，咱伊遐嘛免来办，咱就会叫了啊，咱家己有人买。啊，边啊，因为咱嘛免去带迄个进前迄个看哪，到20004零票，咱嘛免去带点。但是，伊若有一段不能进4零票嘛，有钱啦在旁边啦。哎，唔够伊跟你讲啦，真是你国家的好势势，好势哟。即嘛是和咱差不多啦吼。安尼当中啊吼，万变可能要就会当有春生嘛。咱就讲啦，这个叫春啊。啊，若春长啊，会当咱某时咱即回来回的迄个费用啊。7000嘛，啊，如果讲这7000块内底计出来费用是由您助理出的，安尼应该是应该还省一些啦。对啦，啊，就助理员工伊要安排啦，车辆啦，啊，你着穿嘛，你着惊，你但是不仅是飞哦，安尼就是吼，咱运动较辛苦啊，伊煮三伊本来伊安排就是讲，拢无伫遐食，他安排是这样，这样是我们佛堂会比较辛苦的。是我人要去。对啊。你惊这5工尔，头尾减2工加3工尔，还会到。你佚佗就是安尼啊，到饭店遐收2个人，困伫间，啊你去困两是总好咧。这嘛是问题是安尼啦，我是讲啥啦？总部咧，想。因为秘书迄秘书就是像咱去大迄500块带2个迄。有。但是。啥物会议设备拢无。有啊。分多来打算无啦。有啦，会议设备拢有啦。无啦，会议设备有啦，是讲说。即摆是不能手机啦，当然嘛是看咱讲2万9，当然2万9人面的价值啦，吼哟。啊，当然咱若讲2万9，感觉讲钱较济，无要开较济，吼。啊，当然咱着看安怎开，安尼。即嘛是。因为咱要甲讲贵甲无贵吼，当时啊是。我毋是讲贵啦。对啊，开较济。因为即个是我咧讲贵，因为即嘛是讲较歹听，我嘛是开咱头仔个啦。啊，因为即个物件，咱只是考虑讲吼，因为咱要去的地方吼，是不是即个介绍是即个来介绍到哦。啊，你咱这是咱嘛是有个基层啦。啊，咱是咧，比如讲，是毋是咱是咱即个介绍，啊，就逐个来导演，啊，就出来清迈，包括在你清迈去，啊，你按咱边仔因为咱边仔一个阿拍面嘛，阿拍面迄个较早咱就是拢领导当初拢去大理境嘛，啊，即摆只系行到一间民宿，行到联合会馆嘛，哦，啊，我是讲因为。